受到圆规台风影响，台湾北部已经出现风强雨骤，气象局预估周一晚间到周二影响最剧烈。但如果12号未达停班标准，还出现强风豪雨，许多民众不想冒风雨前往接种站打疫苗。打电话或是网络改时间之类的。出门不方便嘛，那往后延是比较方便。 如果周二雨势大，到底需不需要重新预约？指挥中心强调，要看各地方政府规划决定。双北市这样回应：有个别的地方，它如果有特殊的一个状况，就另行安排。到场的话，那它可以在下一次我们在开放的时候。 再去系统预约，民众都担心打不到疫苗。第11轮上午开放预约，符合资格对象共117万人，截至下午1点，已完成预约76万人，占比65%。不过台北市在同一天加开莫德纳2剂预约，开放到68岁以上的民众，但不到1小时，各区接种站显示额满，只剩花博接种站，不少长者抱怨太远又不便。台北市政府为何不直接说加开花博，长者千里迢迢的坐捷运过去？ 花博本来就是一个大型的接种场地，比较多的量能放在那边。莫德纳2剂到底何时打得到，引发关注。第12轮时程曝光，莫德纳疫苗将会给7月16号前打1剂的70岁以下民众打第2剂，加上 AZ、BNT， 从10月18号开始预约，22号开始接种。随着国际疫苗陆续到货，但每一轮开放对象都不一样，民众可提前2天上疫苗平台查询确认。记者谢君仲、曹家人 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